从判词解密三春最终命运，史湘云有没有成传记？谁是12金钗中最幸运的人？咱们书接上回，元春判词后面画着两人放风筝，一片大海，一只大船，船中有一女子掩面泣涕之状。这幅画十分晦涩，出现了3个人，两人放风筝，这是喜；一人坐船出海，这是悲。那么放风筝和出海之间有什么关系呢？再看诗词，才自精明志自高，生于末世运偏消，是说这人很精明，同时志向远大，可是生于末日，运气不太好。清明涕送江边望，千里东风一梦遥。清明这一天望着江边，洒泪而别。随着东风远去，家乡自此只能梦中相见。画和诗都有一个共同的主题，那就是出海离乡。可出海的是谁？为什么出海呢？如果我们第一次读《红楼》，没有看过相关的解析和剧透，肯定是一头雾水，因为这道题的答案藏在后文的情节中。直到第70回，大观园姊妹放风筝，才揭晓谜底。原文写道：探春正要捡自己的凤凰，见天上也有一个凤凰，吟道：这也不知是谁家的。众人皆笑说：且别捡你的，看他倒像要来搅的样。说着，只见那凤凰渐逼进来，遂与这凤凰搅在一处。众人方要往下收线，那一家也要收线，挣不开交。又见一个门扇大的玲珑喜自带响鞭，在半天如钟鸣一般，也逼进来。众人笑道：这一个也来搅了，且别收，让他3个搅在一处倒有趣呢。说着，那喜字果然与这2个凤凰搅在一处。3下齐收乱顿，谁知线都断了，那3个风筝飘飘摇摇都去了。这一段写得明白，探春的凤凰风筝忽然被另一只凤凰风筝纠缠，然后来了个喜字风筝，最后3个风筝都飘走了。和判词对应起来，刚好是探春放风筝的2个阶段。先是2个人放风筝，然后一个喜字风筝把2个风筝带走，空剩探春一人。2个凤凰风筝纠缠，刚好应了一个典故：凤求凰。传说司马相如和卓文君，一个是被林琼县令奉为上宾的才子，一个是丧夫心寡的佳人。他们的故事是从司马相如做客卓家，在卓家大堂上弹唱那首著名的《凤求凰》开始的。凤兮凤兮归故乡，犹熬四海求其凰。有艳淑女在闺房，是尔人遐独我长，河源交颈为鸳鸯。那么凤求凰在这里应该是暗示探春有一段姻缘，有一个和司马相如一样的年轻人喜欢上了探春，而探春也颇有好感，但是这段婚事没有成。在原著第63回，寿怡红群芳开夜宴，探春抽到的是杏花签，上面画着一只杏花。诗云：日边红杏已云栽，注云：得此签者，必得贵婿。作者怕大家猜不到贵婿是谁，让李纨补充道：我们家已有了个王妃，难道你也要是王妃不成？由此可见，探春将来必定是王妃无疑。要知道，以探春庶出的身份，能成王妃，必然是皇帝赐婚的结果。上面的原文中，门扇大的玲珑喜自带响鞭，在半天如钟鸣一般，指代的就是皇帝突如其来的赐婚圣旨。探春毫无选择，只能和爱人永别。那么为什么选中探春和亲呢？想来这背后是贾府最后的挣扎，希望通过出卖儿女来挽救家族。也就是说，探春是被自己的家族给出卖了，但终究探春没有救得了贾府，而她的远离是不幸的，更是她的幸运。相比其他金钗，探春终究也算是逃离苦海了。探春判词之后，画几缕飞云，一湾是水，云飞水流，显然是一场空的意思。词曰：富贵又何为？襁褓之间父母为。翻译过来就是自幼父母双亡，作为孤儿，没有父母的关爱，空有富贵有什么用呢？展眼吊斜晖，是说就算富贵也转眼败落，只能孤独地看落日余晖。湘江水是楚云飞，就是点史湘云的名字了。湘江又是娥皇、女婴二妃哭顺之处。楚云则出自宋玉的《高唐赋》，说的是楚襄王和巫山神女的故事，这里也有比喻婚姻短暂的意思。史湘云这一辈子有过父母早亡，有过财富早丢，有过丈夫早丧。她这一辈子很惨，但是她却并不痛苦，
一切都归功于他的性格。原文第31回，他把宝玉的袍子穿上，靴子也穿上，带子也系上，猛一瞧，活脱就像是宝兄弟。老太太把他当成宝玉，叫他不理，逗得大家一起笑。原文第49回，大家看完都说，偏他只爱打扮成个小子的样，远比他打扮女儿更俏丽了些。原文第63回，更是点明了史湘云的穿衣风格。湘云素习憨细异常，她也最喜舞扮的，每每自己束鸾带，穿折袖。史湘云是最爱男扮女装的，不但衣着像，行为更像。原文第49回，知粉香娃歌星诞山，湘云带着宝玉亲自动手烧鹿肉吃。原文第62回，憨湘云醉眠芍药阴，写他醉酒棉花丛。史湘云身上是有些草莽气的。87版《红楼梦》安排史湘云沦为传记，穿得花红柳绿，被逼着和一群流氓取乐，这显然是不符合《红楼梦》原著对史湘云的性格描述。那么史湘云到底是什么结局呢？咱们先挖个坑，后续再说。湘云之后又画着一块美玉，落在泥垢之中，玉入泥垢就是失节，而且无法自拔。诗云：玉洁何曾洁，云空未必空，可怜金玉质，终陷闹泥中。翻译过来就是想要洁净却洁净不了，说要远离红尘却从未离开红尘，可怜了一个品性高洁的女子，终是陷入污浊的泥垢中。这位云空的女子就是带发修行的妙玉，那么泥垢指的是什么？妙玉又是如何落入泥垢之中的呢？这就是后话了。妙玉之后忽见画着个恶狼，追扑一美女，玉弹之意。一个美女被恶狼追逐，结果如何呢？诗曰：仔细中山狼，得志便猖狂，金龟花柳枝，一载赴黄粱。这段判词的谜底在第79回才揭晓。原文写，原来贾赦已将迎春许与孙家了。这孙家乃是大同府人士，祖上系军官出身，乃当日宁荣府中之门生，算来一系世交。如今孙家只有一人在京现袭指挥之职，此人名唤孙绍祖，生得相貌魁梧，体格健壮，弓马娴熟，应酬全变，年纪未满30，且又家资饶富，现在兵部后缺提升。因为有事，贾赦见是世交之孙，且人品家当都相称，就称穆泽为东床交婿。仔细是个孙字，指的就是孙绍祖。中山狼来自东郭先生和狼的典故，说的是忘恩负义。孙家应该是得了贾府恩德，但是发达之后忘恩负义。孙绍祖娶了迎春之后，各种虐待，一宰就是1年。迎春嫁给孙绍祖1年就死了。怎么死的呢？赴黄粱，应该就是自杀而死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孙绍祖为什么要虐待迎春？为什么迎春非嫁孙绍祖不可呢？迎春的悲惨命运，他自己就没有责任吗？这里面可以说的就太多了，这些都要等后文慢慢道来。迎春判词之后是一所古庙，里面有一美人在内看经独坐，判云：勘破三春景不长，资伊顿改昔年妆。可怜绣户侯门女，独卧青灯古佛旁。三春只剩一春，就是惜春了。另外三春也是3年的意思，是说元春省亲后的3年，贾府没落。也就是这个时候，惜春选择出家为尼。有人说惜春这是逃避，你仔细想想，逃避总比落入烟花柳巷要强吧，总比妙玉落入泥淖，惜春的一载赴黄粱要好吧。迎春这就叫躺平，老娘什么都不管了，什么都不在乎了，就真自在了。要知道贾宝玉最后的结局不也是出家顿悟吗？惜春显然明白的更早，解脱的也最早。我们看他可怜，恰恰相反，他却是受伤最少的那一个，所以惜春才是12金钗中最智慧最幸运的那一个。惜春判词后面就是王熙凤了，那么她的命运如何呢？咱们下回再说。视频创作不易，大家别忘了随手给7哥点个赞。